嗨，我是新竹小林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题目是，当雇主你的移工，不告而别，自己订机票就离境的话，你的权利何在？后面要怎么把他申请回来？那一般以移工如果要解约的话，一定要经过程序，请中介公司帮他安排劳工处的验证。这样离境才不会有事。那既然工人已经离境了，那我们要做补救的方式。那你一定要请中介公司恢复你的名额的时候，必须要准备到四个文件。第一个是劳动部离境备查申请书，第二个是劳工保险局职灾退保资料。第三个要附上说明函，第四个出境的证明书，减负以上的文件才能够帮雇主申请递补，重新引进工人或者承接工人。以上的分享，谢谢哦。